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张的钓鱼生活。今天是手钓这个水域第3天啊，咱看今天能不能上条大的。通过2天的测试，这边的鲫鱼呢并不是特别大啊，有1、2多的。今天看看能不能钓到大点的。昨天去上游那边转了一转，没有什么好位置。下地笼的还多。这边呢，因为种了这个花，这个是浮在水面上的花啊，因为有这个东西的阻碍啊，所以下网的没在这个位置下。这个地方呢，倒是藏一部分鱼，这个尤其是这个底下，听到哗啦哗啦的，底下藏着鱼呢。昨天走的时候，在这个位置打了点9米，打了点老坛玉米。今天咱还是守这个位置啊，也不抽拉饵了，直接就挂蚯蚓。好，现在正式开钓啊，再赶紧钓一会儿。今天钓不了多长时间，然后呢，红虫颗粒慢慢往下打，这样钓。外边的是的，这个月外边我都是这个嘛，都这个不？好了，大伙才开始哦，那你不能老很多了。对，这太早了都。他们这月有钱是啥子啊？月有钱，你干不干拉倒。挣钱不挣钱，挣钱上你要挣钱。对他挣钱不知道的话，挣钱能挣钱。妹妹，这个离我这盆边还有一趟地笼了吧？有，前面的了。你那钓鱼钓不着它，你搁这个看那个看是那个抱紧那个水呢，掉到哪边去了？哎呀，残条。叫那个长条拍子我掉进去了。哎，来了，鲫鱼啊！开竿，第2竿啊，第1竿一个残条，第2竿一个鲫鱼。俺家里大饵啊，明年8万。这个今年都扣不拢。上这个12年农机了，明年8万。哎，来一个！哎呀，残条。基本那个树呀，大面嘛就可以。哎呀，还是残条。蚯蚓换大点，这个蚯蚓太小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残条，哎呀，哈，连竿了，哎呀，全是这玩意儿嘞。今天是边钓边打啊，抛了红虫颗粒，大颗粒的，隔一会儿抛一粒，隔一会儿抛一粒。
个半小时吧，泡几粒，这样的。哎，始终让窝子里面有饵料，有窝料，可以啊，鲫鱼。但是呢，这个窝料它又不多，1两吧。哎，这也可以啊。哎，这口可以。餐条。有。哎，看这个口啊，多稳呀，这口。那它鲫鱼还行的。1两吧，行。是个蚯蚓，哼。蚯蚓只挂1节啊，不是挂整根儿。哎，再补上3粒，不用补多。我这个颗粒大啊，大号的，这种大的，这个还算是小的呢，比这长。哎呀，大餐条，挂粗了它也上餐条。这边这个餐条是真多。哎，可以，嚯，可以啊！哟，又是个鲶鱼，看来这边鲶鱼不少啊。有小鲶鱼，是不是就该有大鲶鱼啊？挂大粗，这个挂大粗蚯蚓，手鲶鱼也可以啊。就那家里那个地里面挖的，土蚯蚓那种手鲶鱼效果最好，那个东西粗。像前面这一片平台下面，应该就有。鲶鱼喜欢待在阴暗的地方吗？这个下面照不到太阳，紧挨着这个东西钓，应该能钓到。底下有，又来了。哎，又来一条，这个是什么？哎呀呀，跑了！这个是鲫鱼，这个不是鲶鱼。接口，你，哎呀，你不让我下去是吧？不让我下去，我就让你上来。活着多好，非得上来。
哎，可算是来了一条。哎呀，这口看着就舒服。哎，断口20多分钟，又来一鲫鱼。感觉那个平台飘走了之后，这口也跟着飘走了。哎呦！活着多好，非得上来。大餐条，哇塞，这个餐条可以啊，个头真大。哎呀！哎，这也可以啊，鲫鱼。可算是来一鲫鱼，有一会儿没上鱼了。这不是钓有2斤了吧？有2斤了，反正它有。啊？有2斤了呗。哟，这个还可以啊，连杆鲫鱼。一来还就是连杆的，这个小不到1两。哎呀，准备收吧，不钓了。今天还有其他的事情。再一个，这边那个鲫鱼并不多，并不大，多是多，不大。明天的话，咱换位置啊，明天去那个安装网子的那个地方试一试。10点16分，大概7点半开钓的吧，钓了2个多小时。那个渔获还可以啊。今天有事情不钓了，这边没多大的鲫鱼。鲫鱼不多，今天的不多，拿走。哎呦，这个鲫鱼还是放掉吧，不大，鲫鱼不大，餐条给老爷子。还有一个小鲶鱼啊，不来了。行，餐条可以，餐条给老先生了，给你吧。钓2条鱼。